为什么不能在公共场所吸烟？仅仅是在密闭环境当中，大家都不想吸二手烟吗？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吸烟必须要用到火，有火的出现就有可能会引起火灾，而当大火真正来临之时，陌生环境的疏散和救援都会成为一个大问题。特别是有些场所的设计，完全是在人们的意料之外。在1987年，伦敦的一场地下车站大火就说明了一切。国王十字车站9又3/4站台是谁的 DNA 动了？大家知道这个车站，恐怕也都是因为哈利波特吧。其实，在现实生活当中，国王十字车站是伦敦最古老、最繁忙的火车站之一。美丽雄伟的维多利亚式风格本身就已经是一道亮丽的风景线了，后来又有了魔法迷的追捧，国王十字车站也就闻名海外，成为了伦敦必去的网红打卡点。可惜很少有人知道，在这里曾经发生过一场严重的矿石大火。1987年11月18日，国王十字车站像往常一样挤满了赶着下班回家的通勤者，再加上购物季的来临，车站相当的繁忙，每天至少有25万人次的吞吐量，所以自动扶梯自然是超负荷运载的，以至于3天2头都需要维修。而那个时候的大部分自动扶梯都是由木板条和橡胶扶手制成的，经过修修补补后，大概又涂了20多层油漆，早就没有人记得木板底色是什么了。不过这也无伤大雅，在出事2周前，自动扶梯的台阶和两侧之间又出现了明显的缝隙，虽然说大不大，但也得及时修补。可由于临近年底，伦敦车站的维修工人又明显的减少，因此该缝隙的修缮工作一直被耽搁着。鉴于其他事故的教训，伦敦车站是禁止吸烟的，但由于没有强制性措施，通勤者一般在离开售票大厅后，停在自动扶梯时就已经按耐不住了，所以当时在自动扶梯上吸烟已经成为了常态。在晚上7点半左右，有一位通勤者提醒售票员菲利普·布里尔克，自动扶梯的底部有一张纸着火了。菲利普立马放下手上的工作，果然找到了一张燃烧的纸巾，于是迅速将其扑灭，最后径直地回到了自己的岗位上。照理车站是禁烟的，菲利普甚至都没有想过火是从哪儿来的，他也没有告诉其他的同事，更没有上报领导。看来这张飞出来的纸算是火灾前的最后一个警告，可惜人们并没有抓住，任凭火苗在车站的某个角落里面悄然滋生。很快陆续有通勤者报告，乘坐扶梯时看到了一缕烟雾。这时安全检查员克里斯托弗·海斯前去检查，他发现火灾发生在自动扶梯的下方，无法使用灭火器扑灭。于是他试图检查喷水系统，但该系统属于别的部门，也不知道该如何操作。但即使是这样，他依然没有呼叫消防员。随着烟雾越来越大，克里斯托弗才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于是他先跑去阻止火车停靠，撤离全部人员。好在有一名警察设法跑到了地面上，呼叫了消防局。很快消防员到场，先下去查看了情况。由于火灾位置处于视野死角，消防员只看到了类似纸箱大小的火焰，认定火势并不大，不用恐慌。其实这个时候，整个扶梯底部都已经全部着火了。随着一辆辆过站的火车呼啸而过，隧道里面不停地吹进腥风，火车则刚好充当了活塞，而整个地铁站更像是一个巨大的风箱，一下子就充满了过热的气体。此时，售票大厅里面滚滚浓烟。热化了的橡胶味道非常的难闻，对于刚下车的乘客来说简直是噩梦。这个站到处都充满烟雾，甚至都已经看不到出口了。可这一切都已经晚了，身后的火车已经离开，他们只能硬着头皮挤在混乱当中试图逃跑。为了疏散乘客，有工作人员指挥他们乘坐另外一个逃生电梯前往上层的售票大厅。没想到的是，这反而把乘客推向了深渊。大约在晚上7点45分，又有一辆列车冲进了车站，带入了大量的新鲜氧气。原本大家都以为火势已经在掌控之中，没想到这次的灌风让本来奄奄一息的火苗又烧了起来，滚滚浓烟直冲上方，引发了熊熊大火，吞噬了周围的一切。尤其是往上逃生的乘客都被这突如其来的火球袭击，倒在地上，再加上黑乎乎的浓烟，好多人连站都站不起来了。据统计，此时大约还有700名乘客被困在地底下，由于连接地面的扶梯已经被大火包围，有些人甚至不顾一切地跑到了火车轨道上，试图逃离这个可怕的地狱。售票大厅本来就挤满了晚高峰的通勤者，人山人海。混乱之中，人群又堵住了出口，阻碍了救援工作。火灾中产生的巨大热量，使得天花板的水泥因结构失水后膨胀，导致了大范围的脱落，砸在了通勤者身上，造成重伤。整个车站已经变成了一个高温熔炉，至少有600摄氏度。消防员们不得不用水枪互相喷洒来降温。
救火和搜救行动持续了整整1个晚上，直到6个小时后，也就是次日凌晨的1点45分，大火才算彻底被扑灭。救援工作之所以困难重重，除了火势凶猛之外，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，那就是消防员没有得到车站的规划图。据说他被锁在了一间办公室里面，而没有人知道钥匙是被谁保管着，严重影响了救援工作的进度。这次的火灾一共造成了31人死亡，100人受伤，损失惨重。一位名叫科林·汤斯利的车站警察与消防员一同进入地下后便不知所踪。后来救援人员发现他的尸体躺在了一位严重烧伤的乘客边上。原来科林是为了帮助该乘客，没想到自己也被烟雾笼罩，就再也没了呼吸。救援结束后，调查工作立刻展开。所有人都在疑惑一个问题：怎么在短短几十秒，火焰就突然沿着扶梯爬升，形成喷射式的火球呢？根据目击者和消防员回忆，早些时候自动扶梯上的火势完全是在可控范围之内的，而且当时已经有几个消防员在场，大家并没有什么危机感。当时的人们对火焰在倾斜表面上蔓延的认知是有限的，所以一直都找不到大火快速蔓延的原因。有人甚至开始怀疑这是一场恐怖袭击。最后，燃烧动力专家下场了。他们搭建了国王十字车站的自动扶梯模型，利用超级计算机模拟了火灾现场。果然，在扶梯起火后，本来向上的火焰突然沿着扶梯平行推进，迅速蔓延。原来这是康达效应和烟囱效应的结合，专家们把这种现象称作为沟槽效应。我们来简单了解一下，康达效应也称作为复壁作用，指的是流体离开本来流动的方向，改为随着突出物体表面流动的倾向。最常见的例子就是我们在倒水的时候，水流会顺着容器壁流出来，而在火场，过热气体遭遇扶梯后，改变了原本竖直向上的运动路径，直接沿着斜坡向上。随着热气不断攀升，下面又有了新的火车入站，一次又一次地灌入新鲜的氧气，这便会形成烟囱效应。这一点就比较好理解了。高层建筑发生火灾时也常常会发生，当热空气上升后，又将户外的空气抽入填补，助燃效果绝佳。在这两种现象的结合下，沟槽效应由此产生，火就越烧越旺，势不可挡。据推测，起火的原因是有人点燃了香烟，没有熄灭的火柴正好从扶梯台阶的缝隙中掉了下去，点燃了在扶梯运行轨道中聚集的大量灰尘、碎屑和油漆。而这个人是谁，已经无从而知了。毕竟一群人在扶梯上面抽烟、乱丢烟头、火柴，已经司空见惯。据了解，在火灾发生前几年，车站运营总监曾经就提出过，堆积的油漆可能会造成火灾危险。不过这超出了他的职权范围，所以也就没了下文。看到这里，大家有没有觉得地铁工作人员好像都有点拉胯？就像最先开始的时候，售票员菲利普被喊去处理着火的纸巾后，就立刻回到了自己的岗位，并没有深究，好像不是自己职位上的事情，自动就屏蔽了。确实有知情人士后来透露，因为车站的工作人员都被警告过，不要随便联系消防局，否则会引起不必要的恐慌。现在我们看来，简直是匪夷所思了。而这一切看似冷漠、疏于职守的行为，有很大一部分原因都来自伦敦地铁一套不成文的运营规则。每位员工只需要做自己特定的工作，不需要过问别的事情。简单点来说，就是不要多管闲事。当然，这样的方式有利有弊。比如售票员只关心处理票的事务，可以把效率提到最高。所以菲利普没有把纸巾的事情告诉任何人，可能也是因为这件事本身就已经超越了他的职责了，不想再生事。而且不仅是员工不越权，就连各个部门之间也不会相互干涉。比如地下系统被分为了4个部门：信号工程、电气工程、土木工程和机械工程。每个部门有各自的等级网络，负责自己的管辖范围。总之，各个部门都独立工作，各管各的。虽然这看上去井然有序，但实际操作起来存在了大量的弊端。员工之间缺乏沟通，彼此也不会主动分享信息，更不会讨论分外的事情。最重要的是缺乏安全培训。身为安全检查员的克里斯托弗甚至都不会控制喷水系统，更不要说是别的工作人员。而这一切的原因都是因为拉垮的上层。这么大的车站，工作人员都没有接受过培训，不夸张地说，出事只是早晚的事情。而更让人尖掉下巴的是，在事故发生之后，国王十字车站的许多管理层都引咎辞职了。当然，除了不负责的上层领导，扶梯本身就存在着长年累月的垃圾和污垢，再加上厚重的油漆、失踪的车站规划图，这些在灾难发生之前都是微不足道的细节，没有人会在意，即使注意到了，也就是不该我管，算了这些话。但是千里之堤溃于蚁穴，当所有的小错误碰撞在一起，也能制造出毁灭性的灾难。在事故发生之后，车站的所有木质扶梯均被更换，还加装了灭火器和警报装置。除此之外，自动喷水系统、火灾检测系统也全数安装到位。国王十字车站还出现了许多标语，类似于禁止随意丢弃垃圾、禁止吸烟。这场灾难也给全世界都敲响了警钟，尤其是沟槽效应。
还被当成了经典的消防案例进行科普，给后人留下了深刻的教训。到今天为止，我也讲过不少悲剧事故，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有时候惊天动地的灾难起因反而非常的微小，但总是由于一系列的错误，阴差阳错的导致了致命的灾难。通过这些事故，我们也能感受到无视风险的成本实在是过高了。更重要的是，不管是什么行业，各部门还是要打破信息孤岛，才能共同做好一件事情。总之，任何一件小事都不能掉以轻心，即使它只是一个小火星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大家对于此次灾难有什么看法，可以在评论区下方留言。如果觉得视频做得还不错的话，也别忘了点赞、收藏和投币。我是正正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